总统拜登向富人推出了税改，那么作为高收入族群，如何将影响降到最低？年底之前又必须做好哪些税务规划，以及如何合理合法的节税？那么针对以上问题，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了著名税务规划权威 Michael Chen 为大家演讲。演讲的主题是：您请了您地区最好的会计师，但还是交了很多税，您应该怎么办？您应该尽早的咨询税务规划师，在年底之前做好税务规划。我们有请 Michael Chen。各位观众，你们好，我是大学助学金及税务规划专家 Michael Chen。在2006年的时候，我创立了这个行业。这是我的办公室，我的客人的档案，我做讲座的照片。好，我们先讲一个比较轻松的话题。居住在哪个州最好？居住在德州、佛州和内华达州是最好的，没有个人所得税，没有继承税，没有所得税。在美国最差的是 New Jersey。在美国呢， GDP 最高的三个地区呢，第一是大纽约地区，第二呢是加州，第三就是德州。我们谈一下，就是在2013年的税法，股票比特币交易者的可以用的税法叫 TTS。 TTS 呢叫 Trader Tax Status。 如果你们呢就是要是炒股票，去那全民炒股啊，炒股票的话呢，不管你挣了和赢了啊，如果你要是成绩好了，这个 TTS 的这个 benefit 的话，有了这个 benefit， 你就炒股票，你亏了就可以当年就可以全部减掉，不管5万和10万可以全部减掉。如果你是赚了，那你呢，这就是属于你赚了炒股票的钱呢，就像是一个 Wall Street 的正常的一个金融公司，就像 Morgan Stanley 啊 Goldman Sachs 一样，炒的股票是你公司的正常的收入，所以呢就不会什么 long term short term wash sell。 这种情况下呢，你炒股票的收入对吧，你马上也可以享受到 QBI 的 20% 的 deduction。 如果你炒股票赚了50万，马上就可以减掉10万块钱，只算40万，剩下的40万呢，因为你这是一个正常的金融投资公司，所以呢你这个公司就可以成立一个自己的退休金，公司的退休金一年可以放进去23万。因为这是一个正常的金融公司，你可以请雇员呢，你应该有办公室啊，有最好的这个 trading software 啊，电脑啊，10个 monitor 啊，你还可以雇人呢，而且是可以买健康医疗保险，都是可以的。好的，这个图的话，拥有股票的家庭，这个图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在前几集的视频中都讲到了，就是如果你有股票，你可以呢成立 foundation， 或者是呢你用的 TTS 或者 QSBS。 如果你卖掉了之后呢，你可以用这个180天之内，你可以用 opportunity zone 的方法来避免这个capital gain tax。 好， QSBS 就是呢 qualified small business stock，如果你给小公司投资啊，投资的话呢，这个有 first $100 million tax for free， 你是不用交任何的一分钱的。好，再讲一个 QBI 啊 ，QBI qualified business income 20% deduction 是公司老板的福音啊。这公司的话就必须是 pass through 个人呢 partnership as corporation LLC， 好吧。如果你家里的这个，这是如果你的 taxable income 没有超过，就是2021年的话，在329,980以下的话呢，你就可以享受到这个 full benefit 20% 的 deduction， 就是从这第13行就可以减掉。那就是你收入如果是赚了50万，马上的话10万块钱就不就是给你一个优惠，这10万块钱的 income 就不算了，好吧。这是我的一个表格，如果是在329,800的话，你就可以享受到全部的
20% 的 deduction。如果要是你是超过的话，那就要根据 SSTB 来算，叫 Specified Service Trader or Business， 根据这国税局的这个 rule 来算，才能算得出来。好的，大家记住啊，就是这个税表，大家看一下啊。第一行是 W2， 第八行叫 Schedule One， 是很重要的一行，就所有公司的收入都是从 Schedule One 进入第八行的，好吧？我一直说的净收呢是第十一行，这个 Standard Deduction 呢是在第十二行 ，QBI 呢第十三行，还有一个除了有一个Adjustable gross income， 还有一个 taxable income， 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啊 ，W2 income，Adjusted gross income， 这叫净收入，还另外一个叫 taxable income。好，在2019年的九月份呢，又有一个1099A 的 Safe Harbor 一个 tax law 啊，就是对那些有投资出租房的人啊，如果你是满足了250个小时的qualified rental service 的这个 requirement 的话呢，你也这个出租房的收入也可以享受到 QBI 的这个income deduction。那如果你们家的房子很多了，你说每个房子花250个小时的可能性，那就是太多了，不可能做到。那这个问题怎么去解决呢？这种情况下，你们就应该成立一个出租物业管理公司，好吧？如果你的总出租物业管理公司满足了250个小时的话，你就可以，所有的房子都可以享受的这个叫 QBI 的 income deduction。好，2017年12月份的 opportunity zone， 这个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了啊。opportunity zone 呢，就是让你在180天之内，你可以把这个卖了房子卖了股票的增值的部分，你赶快放到 opportunity zone 里面之后呢，这些更难放5年放7年，放7年的话呢，你就可以享受到15%的 income deduction， 那时候才需要交税。完了以后你放到 foundation 的钱，如果是放了超过10年，所有的 capital gain tax free。1983年的 IDC 这个税法啊，这叫 intangible drilling cost， 投资石油天然气。美国为了鼓励对石油对了进口石油的依赖呢，鼓励大家在投资石油天然气，所以呢又给专门有这个税法叫 IDC， 好吧？如果你投资了5万块钱的，你的收入马上可以降低4万。美国的石油行业呢，石油行业在美国的 GDP 呢占10%。这是一个例子啊，这是20万的 W2 的家庭，完了以后呢，你放了10万块钱的11万左右的 IDC， 这样的话呢，你的这个 business income 呢就可以减掉93,000，这样你的 AGI 净收入就变成了，就可以减93,000，变成了10万块钱。十万块钱的话呢，20万的交税的20万 W2 的家庭呢，交税就只需要交5,200，因为你的收入低了，这样的话呢，对你申请助学金是会有很大的好处。好，我们再讲一下税务规划的原理是什么啊？好，大家在报纸上看到了，最富的美国25个人的税率远低于打工族，远低于工程师，他的税率的话只有15.8%，永远是低于20%。那为什么呢？因为呢，他们这些就是这些也有比较富的人嘛，就是他在国税局之间的话呢，他有一个屏幕，有一个屏障，有个公司。所以呢，税务规划的原理是什么呢？就是在你和国税局之间的话，应该设立一个大型的属于你自己的水库。你收入高的时候呢，把钱留到属于你自己的水库里面，缓冲缓税。当你收入低的或退休的时候呢，再从属于你的水库里把钱再留回给你自己或给你的子子孙孙。
这样的话呢，你交你的税率，你给国税局的税率，完全就是通过这个水库可以做到旱涝保收，交最少的合法合理的交最少的税。我们很多客人说你他说很多客人呢，很多工程师啊，很多人反映说，请了当地的最好的会计师，为什么你还交很多的税呢？好的，每个行业呢都有明确、非常明确的内部分工，对不对？比方是说电脑的就分很多了，硬件呐、软件呐、什么软件工程师啊、什么网络工程师啊、什么应用工程师，还有一个呢是修电脑的。如果你们家的电脑坏了，你找工程师们修电脑，他们会吗？不会。所以要修电脑。这电脑坏了，应该找修电的，请电修电脑的这个专家帮你修电脑。如果想写软件，修电脑的专家他是不会写软件的，这就叫明确的分工。尤其是医院一样，医院里头也分内科医生、外科医生，分很多医啊，分很多科室。在金融行业，在税务行业呢，同样也是个道理。大家都知道的，天天打交道就是会计师。会计师的主要工作是什么呢？是每年1月1号，把你上一年这些收入啊，1099W2 啊，整理一下出租房，然后给你来报税。报税有很多截止日期，所以的这个会计师的截止日期呢都非常非常的忙。他也呢，因为他忙，他也是没有时间的话去研究这些税法，好吧？还有在这个税务行业呢，还有另外一类人叫税务规划师。税务规划师的任务呢，就是研究各种税法，好吧？然后呢，我们根据每个家庭的情况，我们会把所有的税法，有效的税法介绍给你，然后呢，我们帮你申请，在12月31号做完。做完了之后呢，你1月1号就可以找会计师了。现在知道了吧？如果你要想省税，你一定要把税务规划做好了之后，而且是必须在年底之前做完，然后1月1号再去找会计师，好吧？所以你很多人去1月份、2月份找会计师，你省税的可能性就是很多事情都来不及做了，好吧？好，tax planning，刚刚我们谈到了。税务规划的原理呢，就是要建立一个属于你自己的大型的自己的水库，做到旱涝保收。但是呢，很多白领的人说，我开公司开不了，我不会开公司，开公司太辛苦，开过了但没有成功，我没有公司怎么办？对吧？好，那你说这个问题该怎么办呢？你们再仔细看一下，那我就是没有公司，那我也就不能有水库了。这个问题怎么去解决呢？好，所以呢，有的人就是工程师说，那我们家里头解决不了，我们家里头那就情况，我们就自己报税嘛，收入高就应该越多交税嘛。这在工程师的这个圈子里面，白领阶层就传来传去，很多人都自己报税。国税局是最喜欢你们用 Turbo Tax 来做的，因为呢，这样的话呢，你肯定是交最多的税。好吧，那这个问题你们该怎么去解决呢？我们在这停顿上几秒，工程师们想一想。好了，答案告诉你了，怎么办呢？好了，大家仔细看一下啊，这些所有的公司里面有一个公司，哎，non profit，你们注意了吗？哎，好了。那什么是 non-profit 的公司呢？non-profit 的公司的主要的目的是，就是 benefit，就是 tax exempt，tax deduction。non-for-profit 的目的呢，它是这公司的目的不是来赚钱，那公司的目的是做什么事情呢？是 community serving non-profit organization 啊。Focus on providing service for public interest to the global and the local community, helping public interest. They might deliver aid
or development programs, human service program, religious activities, medical and scientific research, health service, public health, public safety, education. 就提供这个公共，为了大家公共的利益呢，提供这些服务，有这个意向做这些服务，这叫 not for profit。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得到许多 tax deduction。那 not for profit 里面的话，有一个最 popular 和你们有什么关系呢？最和你们有关系的就是 Family Foundation， 属于一个 not for profit 的一个 C corporation， 它的目的就是让你交最少的税，避免遗产税。你每年可以把你收入的 30% 捐给你的 foundation。如果你是50万，你就可以捐15万，你可以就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少交7万块钱的税，对吧？好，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大幅的降低你的联邦税和州税，因为你的 taxable income 降低了，就可以让你 qualify for QBI， 因为这是公司的钱，所以呢，公司不会，你不关掉它就不会倒，所以呢，公司里头是没有遗产税的。这样呢，你就避免了遗产税，如果钱花不完，还会留给下一代，让下一代继续做 CEO。 好的，那我们就讲一讲呢，花点时间讲一下这个是1969年实施的税法 Family Foundation。 这是我的客人，收入是49万呢、160万呢， W2 2.29 个 million 呢。在2007年的时候， Warren Buffett, the third richest man in the world, has criticized the U.S. tax system for allowing him to pay a lower rate than his secretary and his cleaner. 他的收入是46个 million dollar, 但是他 federal tax 只有 18%, 好吧，好。那这些人是怎么做到的呢？这个方法合法吗？这美国是谁来制定法律的呢？美国的 lawmaker 呢，就是国会这个国会议员们。国会议员的话呢，有1%的时候，在2011年的时候，11%是最富的美国1%。到了前几年的话呢，已经变成了42%了。对于这些高收入的国会议员来说呢，他们有两个头痛的问题。一呢，收入太高，交太多的税，那交太多的遗产税，这个问题怎么去解决呢？所以呢，国会议员在1969年的时候就解决好了 ，Family Foundation 就是帮助你降低个人所得税，避免遗产税。大家看一下，248,000的 W2 的家庭。有了159,000的 itemized deduction from Schedule A， 这样他的 taxable income 只变成了69,000，交税只需要交14,000。434,000的 W2 的家庭，有了 Schedule A 的 itemized deduction 163,000 taxable income 变成了267,000，交税只需要交7万。放在基金会里的钱做什么？怎么用？是不是都要捐给这些捐出去呢？不是，好吧？放在基金会里的钱呢，是可以，就是说是炒股票。看一下这家炒股票的 capital gain tax rate 只有1%。这个家庭呢，炒股票是赚了153个 million， 这个。Capital gain 是3个 million， 所以3除153刚好是2%，这就是希尔顿家族的 foundation。 另外一个家庭的话呢，这个Dell 炒股票赚了 3.5 million dollar， 而呢交税呢交了 3.5， 这样他的 capital gain 呢只有2%。好吧，那白领家庭怎么去投资呢？
我就建议呢，你就可以找一个世界上最有名的股神，免费的帮你管钱。他的 return 是在过去的5年的 return 是97%，叫 BRK.B。好，那基金会应该开展什么活动呢？你可以做国际性的嘛。好，给大家看一下啊。一位浩然先生在美国，他就回到他的母校成立一个浩然奖学金，每年的话呢，拿出来1800块钱发奖学金，每年呢，学习高中向他们推荐30名学生，然后由中国的总经理叫凤谷先生来 interview 每一个人，然后选出来前3名。凤谷的话就是浩然先生的父亲，是中国的总经理。好吧，凤谷先生退休了之后，那个家里头闷闷不乐。自从当了中国的总经理的话，天天就是生活在尊敬、鲜花和笑容之间。爷爷有了工资，如果爷爷愿意的情况下，那他的孙子孙女在美国的孙子孙女啊，上幼儿园呐、啊，上私立高中啊，上大学的钱，爷爷就可以买单了。那在美国应该开展什么活动呢？因为在美国千万不要把钱发给你自己，因为你的收入高，好吧？你可以呢把这钱呢发给你的孩子，比方你的孩子做了什么很多 volunteer 啦事情的时候，你可以把钱发给他，完了以后呢，这样可以买机票、买好票、买所有的这些 necessary equipment 嘛，给他去做，好吧？好，典型的基金会正常的运作和管理是什么样子呢？我们看一下啊。今天有时间的原因的话，只有40分钟，说为了多讲快一点。这是 Bill Gates 的啊，Composition Officer Director Trustees 6 million，Other Employees Salaries and Wage 106，Pension Plan Employee Benefit 是36 million，Travel Conference Meetings 39 million。这个 meeting 就是这是第21行是，你除以52个星期，就是每个星期就拿出来70万花。所以呢，Bill Gates 的话，他就是有了这个，因为有了这个 travel 这些 conference 这些 budget 的话，他就走遍全世界，啊，考察了很多项目。这个休顿家族也是同样。完了以后呢，他给他的 investment director、investment manager 啊。Program 的 manager 啊发了工资，好吧，完了以后呢，还有 retirement contribution 5万多块钱。他呢管理的不错，炒股票呢一年是赚了153个 million 的话，交税是 capital gain 是3个 million，所以一除刚好是2%。这是他给他的那些他的 foundation 的工作人员发的工资啊，一个星期上3个小时，完了发多少 salary 是多少。好吧，那基金会的钱用不完怎么办呢？就是希尔顿家族的话，你看啊，他这个希尔顿家族的 foundation 的 chairman 是他的 Steven Shilton 是 chairman，一个星期工作3个小时，年薪3万5。Shilton 很多他的子子孙孙在这儿来就可以请他们来做事情，管理某一个项目，完了以后呢。一周工作3个小时，年薪3万5。咱们再看一看啊，再看一看这个是另外一个，叫巴菲特是怎么管理钱的啊？巴菲特他的钱的话，他是把钱捐给了 Bill Gates，而且他还捐给了另外的四个人，捐给了谁呢？他得分别。捐了$2 billion to 什么呢？To 他的是 Children's Foundation over the past 15 years。说 Bill Gates 那个沃伦巴菲特呢，给 Bill Gates Foundation 也捐钱，他让他的每个孩子也成了一个 Foundation，每个孩子的 Foundation 也陆陆续续捐了$2 billion。这个是 Dell 的话呢，就 Michael Dell 也收到了Bill Gates
是96万，从这个 Bill Gates 呢也给这个Michael Dell Foundation 捐钱，好吧，就是这，Warren Buffett 给 Bill Gates 呢给了 Michael Dell。Foundation 的话呢，就是一定要是在就是每年年底之前成立，拿到批文去成立账户，银行或者你的 stockbroker 就必须要收到你的支票和股票的 contribution 才可以，必须的 deadline 是12月31号，好吧？好，我们的成立的费用是多少呢？我们就 set up 加 lifetime support 的费用是5000，这是美国独一无二的啊，我们是提供 lifetime support 的。然后 foundation 的话，每一年的运行的费用呢，只需要报个税表，我们的会计师费用呢是600。foundation 的话呢，比 donor advisor fund 好很多，因为 donor advisor fund 只收，为什么叫靠这 donor advisor fund 呢？因为这些钱你捐出去了之后呢，你就失去了控制，你只有建议权，这些钱已经不属于你了。foundation 的话呢，所有的钱100%都在你的控制之内。好吧，foundation 呢和 living trust 完全两回事情啊。living trust 呢，说白了就是有法律效应的家庭遗嘱，和公司是没有关系的。foundation 的话也比 defined benefit 好，因为 defined benefit 的话呢，你要往外拿钱，必须是在59岁半之后拿钱。拿钱呢，必须以你不能用 foundation 用。donor defined benefit DB 的 plan 的钱呢，你确实给自己给孩子发工资啊，去买机票、买电脑是不行的，foundation 是可以的。而且呢，foundation 的话呢，比529好很多，因为529的话，唯一的好处就是你放进去的钱，如果是这个钱以后 pay for college 的话呢，capital gain 是零，但是 foundation 也只有2%啊，对吧？完了以后呢，你要是529的钱不交给大学的话，马上就有个10% 的 penalty，好吧？Foundation 的话就非常的灵活，你可以给自己发工资啊，降低遗产税呀、让你获得更多的 QBI 呀、然后你是可以买机票、买电脑啊，用不完的话可以留给下一代。我们谈谈529啊，是弊大于利，为什么？529呢是2001年的税法，当时候我这个2001年我刚刚是考过了 Security 7，进入了金融行业。当时我也做了几笔529啊，529的话最大的好处大家都知道，就是说你 capital gain tax free if you use money to pay for college。529的话呢，你在有些州你也可以 pay 到12的 tuition，一年 up to 1万块钱。529的话也可以 roll。529最大的不好的地方的话，就是那美国教育部大学都是你准备好了嘛，当然我就可以要少给你一些助学金，所以对助学金的申请非常不利，尤其是私立大学，好吧？如果那个529的钱，刚刚说了，如果你不 pay for college，或者是你提前把它取出来，是有10% 的 penalty 的。根据我快16年的经验啊，90%的家庭都是可以拿到助学金的。所以呢，你家长你不要为上大学的费用过分担忧，你不需要开设529，你唯一的需要的是把你们家的 family contribution 的话呢计划好，好吧？我告诉你该怎么去计划。所以呢，如果你申请了没有得到大学助学金的家庭怎么办？三有一高的家庭。有收入，不是，有存款，有股票，有出租房，高收入的家庭如何合法合理的计划得到大学助学金？大家要记住啊，申请助学金是不但要看收入，也要看资产，但是看的收入不是你全部的收入，有些收入家里有些把它去掉，看的是你的净收入。是 Nest 叫 AGI，大家记住我刚刚讲的吧？看的不是你的 W，看的是你的 AGI。看虽然是根据资产，但是不是看着你全部的资产，是有些资产加进来，有些把它资产去掉，看的是净资产，好吧？所以这一点的话，很多是工程师啊，是会计师啊，
就是他们没有弄明白的地方，所以呢，就说，哎，我们家里头，收入也高，也有出租房，也有存款，有股票，那肯定拿不到助学金，就放弃申请了。所以呢，我总结出来，申请助学金最致命的四大错误是，受到同事、朋友和其他专业人士的误导，觉得自己收入资产太多呢，而放弃申请。仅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工程师们不认真准备就匆忙申请。认为只有低收入的家庭才可以得到大学助学金，担心呢，申请大学助学金呢会影响被大学录取的机会啊。大家可以，我也很多视频讲过这些事情，大家可以再看一看我的视频啊。好，我一直在强调的话，你填表的时候呢，不应该是说 as is。你比方说你的收入高啊，有资产、有出租房、有存款的，你不能是说没有任何的准备的情况下就匆忙填表，这是一定。你匆忙填表，你肯定拿不到助学金的，好吧？一定要经过合法合理的规划。我把家庭分成四大类：低收入、低资产、低收入、高资产、高收入、低资产、高收入、高资产，分成四大类。每一类的话呢，都要解决的问题，好吧？多年来，我们成功的帮助了许多家庭得到了大学助学金和税务优惠。这些家庭分为认为得不到而干脆就不去申请的，申请了没有得到的家庭，三有一高的家庭。申请助学金的话，它不仅仅是填表，填表的话只是助学金申请的第二步啊，这是我的 copyright，这是我的版权啊。在你做任何信息之前，都要做好准备，做好准备了之后。你再去填表，填表了之后呢，这是一个只是一个申请而已。你填表了，大学就要做审核，叫 verify 或者 audit 或者叫 underwriting，要问你很多问题，好吧？我的客人呢，所有的问题都是由我来回答，表由我来填，然后大学呢就会发个助学金，助学金发下来之后，我会审核一下。看看是拿的是不是最多，如果拿到不是最多的话呢，我还去做 appeal，好吧？大学助学金呢和这个助学金规划的申请呢分成三类啊，就是正确的选择大学，如何降低你把你家的净资产降下来，完了以后呢，把你家的净收入降下来。我呢一直给大家说呢，哈，不要申请外州的。如果你的成绩学生不要申请外州的公立大学，也不要申请外州的，就是不要申请二三流的私立大学，好吧？这我的相关的过去的视频都有，大家可以找着看一下啊。好，关于资产的话呢，降低资产的一个四个方法，你可以把钱放在你自住房，放在退休金里面，或者买人寿保险，或者呢放在公司的名下，你开个公司，因为公司的资产。申请助学金的时候是不算的。那你要成立哪一类的公司呢？这就是一个有问题的，就是有学问的问题了啊。公司呢分成两大类，一个叫 pass through 的，一个 not pass through 的。那我要看看你们家里的情况怎么样，然后我告诉你家你应该成立哪一类的公司，好吧？关于收入的话呢，如何降低收入，我也在以前的视频也谈过很多了，所以那是 summary 啊。如果呢，你们就想降低收入的话呢，你就可以开公司啊，买农场啊，用最少的 down payment 呢，多买出租房啊，完了以后呢，用 IDC 的方法去降低你的收入啊，或者做 combination 啊。好，开公司，你就是呢，要租办公室，要租人，买电脑，对不对？你开农场一样，买个农场或者租个农场，然后请农民，完了以后呢，买树苗，对不对？那买拖拉机这些事情都算是公司的支出，这是一个理想啊。我认为的话呢，在以后大家以后的交通的话呢，都是可以靠着智能飞机了啊。智能飞机的话呢，很容易操作，比这个 smart car 还更容易实现。所以大家里头，可以就是买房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自己要有一个很好的、比较大一点的这个 backyard，可以停这个智能飞机。农场就是一个最佳的选择。好，还有一些收入高的这个特殊的家庭啊，比方说你们家的收入超过35万，或者呢是收入超过20万，
但是呢，家里头只有一个孩子，或者说你这孩子的话呢，相差4个学年，这种情况下呢，你们家里头呢，拿到去最好的方法的话，就是应该放弃助学金的申请，多做税务规划，好吧？但是呢，你也不要开529，我告诉你怎么办啊？就是你们家里头呢，就是好。这样的话，你挤不进去最好的私立大学，也进不了本州顶尖的公立大学。那这种情况你怎么办呢？你们家里头呢，就可以申请外州的公立大学，就是特殊的家庭啊。为什么呢？你看看，比如说你是住在纽约，就是加州啊，伯克利。如果是我们加州的居民的话，学费是13,000，一年的费用是36,000。如果你是纽约别的州来的话呢，对不起。学费是42,000，一年是66,000，就是一个学生交3份学费。所以呢，我们加大系统的话呢，我就公立很喜欢招收外州的学生，即使你的成绩差，我们也没有关系，我们也欢迎，好吧？好，那就是这样的话，也就是说，成绩差了也可以进入很容易进入外州的公立大学，也需要，也欢迎，也喜欢录取你。那好了，如果你在纽约地区，你进不了肯尼亚，就是如果你们家里头是吧，进不了肯尼亚，怎么办呢？那你们家里头呢，就可以上伯克利。为什么呢？因为肯尼亚的话呢，费用是78,000，但是上伯克利的话，一年只有66,000，你们家一年还可以省下来12,000，好吧？好，大学的费用的话呢，在2025年的话呢，将突破一年的费用突破10,000啊，芝加哥、哥伦比亚。哈维嘛的，这种情况下的话呢，你们家里头呢，我不说，也不要着急开529，你们家的首选呢，应该是成立一个 foundation，好吧，这是一个最佳的选择。好，如果你还有很多更多的问题的话呢，欢迎给我咨询，好吧，我的咨询的费用的话呢是200块钱，这是我的电话号码，这是我的微信的 QR code。这是 Line 的 QR Code，这是 WhatsApp。好的，谢谢大家宝贵的时间，咱们保持联系。